Toyota CHR 这款车在发布了之后，市场上的评价是非常的两极。有一部分的人说这款车的设计非常的时尚，非常的运动化，根本都不像以前的 Toyota。 可是另外一帮的人说这辆车的空间很小啊等等，似乎配不上它的售价。所以今天呢，我们就找来了一位来宾，让他分享一下他对 Toyota CHR 的看法，因为他是 CHR 的车主。而且我相信有一部分的观众对这位嘉宾应该会非常的眼熟，因为之前他也上过我们的节目。之前他驾的车子是 Camry Hybrid， 而现在他已经升级去了这个 Toyota CHR， 所以我们就让他来分享一下这个 Toyota CHR 是不是像人们所说的那样。在我身边这一位就是 CHR 的车主 Riz， 他之前也来过我们的节目，分享过他的这个 Camry Hybrid。 如果大家想看回之前的节目，可以点击上方的小白点来 Riz 跟大家打个招呼。大家好，我的马基主持人 Ivan 你好。不要这样客气，你已经不是第一次来我们节目了，所以 OK 的，观众应该都认识你了。所以我其实我有一个问题，我相信应该也是很多的这一个观众想问的，就是为什么你会从 Camry 一辆 D segment 的 sedan 然后换去这一个 C segment 的 crossover？ 当时 SUV 潮正开始的时候，我想尝试比较高一点的车，然后当时因为 我父亲已经是用这 CHR， 所以偶尔我会在家驾一下，当驾了之后就觉得 SUV 真的很不错。所以意思就是讲，除了你自己的车，包括你家人的车，你有两辆 CHR。 对，两辆 CHR， 所以证明这辆车真的可以吸引到很多的人。最近我中午开车的时候看东西越来越模糊哦。都跟你讲换 wiper 啦，傻仔。让你的视野更清晰，请选择 Bosch 优质软骨雨刷。我接下来的问题，我相信很多观众或者是你本身可能都遇过这样子的问题，就是应该会有人讲，哎呦，你这个价钱你买这样子的车，我可以买很多车了，我还有很多选择。便宜一点的我有 Proton 的 H10， 差不多价位我有 CS5， 然后再贵一点的话我可以买到 BMW 的 X1， 因为在当时的 X1 有这个五年十万公里的 free service， 而且还有折扣，扣到来它的价钱加上这个 free service 可能跟这个 CHR 不会差多少。可是为什么到最后你还是选了 CHR？ 当时我在考虑要买车的时候，我自己本身有 shortlist 三辆车啦，第一辆就是 Toyota RAV4， 第二辆就是 CHR facelift， 第三辆就是 Mazda 的 CX5。 所以 CHR 你真的有考虑过的？是有考虑的，我已经去 showroom 看过车了。所以当时我没有选择 RAV4 是因为价钱的关系，因为已经上了200多千啦。对对，那时候也 out 我的 budget 啦，2.0 都200、我的 budget 大概是170-180。然后 CHR 是当时我有听说过 facelift 会进来，因为我已经驾过我家里那辆了，所以我大概知道它的 handling 那些啦。然后 CX5 呢，就因为我毕竟我没驾过 Mazda 的车，所以我不知道三年后、四年后车的 maintenance 的费用那一些，然后我也不知道它的可靠性啊。那种稳定、零件品质啊，对，就是那一些 quality 啦。所以过后我还是选择了 CHR。所以到最后你选择 CHR 的原因，除了就是 handling 以外，就是最主要就是你相信 Toyota 的品质，可以这样子讲 对不对？对。因为我记得你之前有讲过，其实你从一开始开车，你就是开 Toyota 开到现在。所以基本上可以讲你是一个 Toyota 的忠实粉丝，然后你对 Toyota 的了解也非常多，到最后你还是选择去相信 Toyota 这个品牌呀。可以来 Vince， 我想问你一个问题，就是这辆车你开了多久？大概9个月。大概9个月，就是最后一帮的 CHR。对。然后这辆车你开了9个月，其实应该有一定的心得啊。可以跟我们的观众分享一下，就是你最喜欢这辆车的什么地方？我最喜欢这辆车，第一就是它的外形，它外形真的是很吸引人。对对，它外形真的很帅，因为我其实本身都想买这辆车，只是我买不起吧。因为你身边的人都应该知道你蛮喜欢这辆车的。对对对，很多人都知道我喜欢这辆车。有时开在路上啊，我同事看到啊，都会沾一下，就是会不轻易的看一下这辆，就一直看着这辆车咯。对。因为其实这辆车上市了有一段时间了，就是从国外它发布，大概是2016年就发布了，就算是到现在看这辆车，还是觉得在路上看到都会看走两眼，因为真的是很不像 Toyota， 很帅，很 sporty。对，好，第二，我喜欢这辆车的是它的 handling 哦 ，handling， 它的 TNGA 再加上它的 double wishbone 悬吊，真的是好的
无法形容啦。对对 对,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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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你自己驾过的，你应该了解了。对对对对对，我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的心得啦，就是我驾这辆车的时候，虽然讲它是一辆 crossover，可是实际上它的重心是低的，它重心非常的低，你开起来感觉像 hatchback 多过像 crossover。然后重点是，它其实它的车身的离地高度还是有的，对，所以有时候我们在 parking 的时候，你不怕你过山的时候会不需要担心会撞到，对，会撞到那一个顶的东西，所以这个就是我觉得它强的地方。OK， 除了以上你讲的这两点之外，接下来还有什么地方是你喜欢的？还有一点就是车的体型哦，车的体型啊，因为它不会太大。对我来说是刚刚好啦，所以我 parking 啊，走一些比较小的路啊，都很方便。不像我之前的车是太大了，就是有时候我 park 在外面会担心人家开门撞到啊，这一些东西。有时候心痛，那个车看到啊，给人家敲一个洞下去，哎呦，那个感觉。对，目前这辆车因为它的 size 对我来说是刚刚好啦，所以我蛮喜欢的啦。所以你因为你本身是在 KL 工作关系，KL 时常塞车啊，然后找 parking 也很难，所以这个 size 的车对你来讲。就是 CD Drive 是非常的好用啦、啊。是，如果是想高速行驶，因为我相信你可能会时常工作关系会时常出外跑。对，其实高速行驶蛮稳的这辆车。至于隔音方面，我觉得是 OK 啦，中规中矩啦，是没有什么好嫌哈。不过稳定性是蛮稳的，不错。我相信这个 TNGA 的 platform，它的在稳定性上面真的是有一定的水准啦、啊。所以我建议各位，如果你对 Toyota 的印象还是以前那个会摇来摇去、会很晃的 Toyota。你去加一架新的 TNGA model， 你会对这个 Toyota 品牌完全的改观。OK 啦，你跟我们讲了那么多你喜欢的地方，这辆车应该多多少少都会有你不喜欢的地方啦。我不喜欢这辆车的两个点啦，第一就是唱机音响方面。是你讲的唱机是那个 head unit 还是它的 sound system？ 它的 sound system。它的 sound system。其实这个应该是跟它的那个 equalizer 是有关系啦。原装的 head unit 的 equalizer 会比较差一点，所以它的 sound system 没有这么好，所以你有去经过升级了啦？自己去外面加 DSP 咯。哦，你加 DSP， 然后 head unit 你是用回原装的还是你改？head unit 是原装的 ，head unit 是原装的，所以你只是去加 DSP 而已。对，然后speaker 还是一样的 ，speaker 全部原装 ，speaker 都是加 DSP。对，然后还有一点呢，你刚才讲。第二点最不喜欢的就是全车。只是普通卤素灯泡咯，因为买到这个价钱的车了，一个 headlamp LED headlamp 都没有给，它只是给那个 LED 的 daylight， 对，然后它的对，所以还需要我们自己喜欢的去外面花一个钱换一个灯泡这样子咯。而且我其实因为我很喜欢这辆车，我有去做过 research 啊，就是它的全 LED 的头灯组不便宜，好像原装的要大概是5000多，然后尾灯都要接近2000。所以，可是这一点是因为我们马来西亚版本引进的是从泰国进口的版本，然后我们拿的是泰国的汽油的自然进气版本，所以我们没有 high spec， 就跟这一个 Corolla Cross 其实是一样的。Corolla Cross 我们其实也是拿到这个是比较 low spec 的版本，所以如果这辆车 CKD 的话，我们才有可能看到那个 LED 灯啊，这个是比较可惜的地方。对。所以你对这辆车就是这两个不满意的地方罢了。目前对，敢敢讲啦，不用怕人家。目前就是这两个点，真的是这两个点啊。对。接下来我自己个人对这个车有一个疑问，我相信同样的这个问题应该也很多人问过你。好，就是这辆车的车重大概是1300公斤，是，然后配一个1.8的 NA 的 engine， 会不会有力？因为国外有2.0 NA， 然后有2.0的 hybrid， 然后有1.8的 hybrid， 然后甚至还有 turbo。可是马来西亚就是 1.8 的 NA， 来，车主告诉我们这辆车有没有力？对我来说，这个 engine 就中规中矩啦，中规中矩，不要嫌啦，是 OK 啦，买点备胎啦，对，可以接受啦，只是 pick up 的时候会慢一点啦。毕竟车重的关系。对，像刚才你讲的，你的工作时常会出外跑什么，这个 engine 在你有时候你可能要超车啊，什么够不够用？就踩大油一点哦，踩大油一点，对，还是可以的。它上油是会慢一点，是会慢一点，但是对你来讲是够的啦，是够的。所以，因为毕竟我也不会每天在 highway 嘛，就以普通平时这样子用，其实是已经够的，所以是就中规中矩啦，不需要不嫌啦。如果是讲油耗方面呢？油耗方面，因为这个是50到55 liter 啦，所以大概我城市加的话，大概一缸可以跑到400多500。其实这个油耗还不差。不错。其实还不错。如果以一个1.3吨的车来讲，City Drive 的话，
可以跑到接近500的话，我真的觉得很了不起了。50L左右的油。OK， 接下来激动人心的时候来了，我们就要让这个 Vince 分享一下这个 CHR 的保养费用。因为在我们的认知里面啊， SUV 或者是 crossover 的保养费用应该都会比 Sedan 再贵一点点的。来，车主有什么想分享的吗？我用了这辆车大概9个月，所以这9个月里面我一共 service 了3次，第一和第二次的价钱大概是150左右啦，150左右，所以我觉得 还 OK 啦，可以接受。我的 Proton 也是100多块吧，所以我觉得这个普通 service 的价钱跟 Proton 接近啦，差不多啦，差不多是这样。第三次的 service 就是10000的 service，我花了500多块，500多块换了什么东西？就普通的黑油啊， oil filter 这一些咯。我是觉得有一点贵啦，就 compare 你的 Camry 啊，我之前的 Camry 没有这么贵，是啊，大概我之前 Camry 大概一次也是300多啦，所以这一个 CHR 我觉得会贵一点啦。所以你下一次 service 是？我下一次 service 会是20000的 service， 因为我是出那个 Toyota Apps Book 的，所以它会有一个 estimated cost 啦，所以20000的大概左右也是要400多，400多块，这样子听起来感觉就可能是会高一点，但是还没有到很贵的地步啦。Toyota 的 service 是大概是10000公里了，6个月，对不对？对。所以这样子算下来的话，其实这个还是可以接受的这个维修成本啊。然后接下来要讲的不是这些东西，因为这些东西只是基本的维护保养而已。你有很多必须要更换的零件，例如像轮胎这样，因为 SUV 的轮胎比较宽比较大，所以价钱也比较高。对。所以你到现在还是用这原装的轮胎，对不对？没有换过。没有。有去 survey 过它的价钱吗？因为我 prefer 米其林的打压啦，所以我问的大概是450到500之间，450一条，对，所以47寸。但是米其林的轮胎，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这个价钱应该是这个 PS4 SUV 啊 ，Primacy 4。Primacy 4。所以轮胎的价格我们之前也去 survey 过了，就是17寸，以 CHR 的尺寸来讲，大概也是300多到400多一条。如果对比起这个 Sedan 的话，它确实会贵一点。所以如果你是在考虑 CHR 或者是其他 SUV 的朋友，这个轮胎的更换费用也是我们必须去考虑的一个环节，因为它确实是高了一点点。而且如果你是像 Vince 这样，你要找到米其林的轮胎，就是可能就是这一个运动效果比较好的轮胎，它的价格会更贵一些，所以大家真的要考虑清楚啦。 OK， 接下来我要问一个很尖锐的问题，就是你买了这辆车过后，有没有什么网友啊、朋友或者亲戚讲你买这样子是傻的？其实蛮多的，我身边蛮多的朋友这样子说我啦，他们也是会问我啦。就一个例子啦，就是我有一个亲戚，他就会问，为什么你会跟你爸爸买一样的车？家里已经有一辆了，要坐父子车吗？我同事就会，因为之前我是加 Camry 嘛，对对对，所以我同事就会问，为什么你这么傻？那么大辆的车换去那么小辆的车？然后还有一些朋友呢，就是说，为什么这么傻？这个价钱你有很多选择，你可以买更大量的、更好的，为什么你会选择这个又小量，然后 spec 又不是很好？我只能笑着告诉他们说，这个是我的钱啊，我喜欢这样东西，我自己的选择，我去啊，就我买啊，我甘愿。对，对，这个回答很霸气，可是也是事实。这个世界上其实没有所谓最好的车，只有最适合自己的车，喜欢什么就去买罢了。所以我觉得旁人其实也不大需要去讲这样的话啦，其实也不需要旁边的人说什么啦，就好像很多酸民啊，他们只是做键盘侠在那边说，最重要是我们自己喜欢什么，毕竟钱也是我们自己出的，网友酸民也不会帮你出钱啦，我们喜欢就好。对，非常好的回答。所以还是那句啦，买到自己喜欢的车最重要啦。所以大家记得在网上和善交流哦。这边我有两个疑问，我想问你，就是看你自己的，就是你的想法这样。第一点就是，因为这辆车其实马来西亚已经停售了大概有大半年了。对。所以你会担心以后找不到零件吗？其实我不会担心这个问题的，因为我相信 Toyota 的 quality 啦，因为 Toyota 的 spot 蛮容易找的啦。因为其实这个是我自己去做的 research 啊，其实在 market 上面要找到 CHR 的 part 好像真的不难，只是我个人的担心就是因为可能两三年后你可能车子可能有些损耗性的零件要换，所以你有去做过 research 是不难找，因为大市上 Toyota 每一个车款的零件都是共用的，
哦，嗯，所以我相信不难找了，嗯，而且我也没担心过这个问题了。然后接下来这一个很多朋友都在意的问题，就是二手价。同样的，因为这款车已经停售了，因为其实它在马来西亚大概只卖了一个两三年到四年左右，所以你会担心以后那个二手价跌很惨吗？其实我也不会担心啊，毕竟我买了这辆车，我也不会想着马上会卖出去啦。嗯，网络都会有流传一些二手价钱啊，嗯，关于这个 CHR 的，嗯，我就觉得还 OK 啦，它的二手价钱不错，二手价其实还不错，嗯，但是你本身其实是不会去 care 这个二手价，是不会啦，毕竟我买了是我要用，哦，我不是想着要赚钱还是什么啦。 明白。 OK， 以上就是这一个 CHR 车主对于他本身的 CHR 九个月过后的用车感想，不知道各位对这一个 CHR 有什么看法呢？在这里我给大家科普一下这个 CHR 的小知识啊。其实 CHR 这辆车在一开始的开发只是为了专注在欧洲市场，可是当量产车在日内瓦车展发布之后，全世界都很喜欢这辆车，因此 Toyota 才把 CHR 从这个欧洲特供车变成全世界都有的款式。因为为了欧洲打造的关系，所以 CHR 其实不管是在哪里，它的售价都是比同级，也就是 B segment 的 SUV 或者是 crossover 都高一点点的。可是这样并不阻止它成为一个热销的车型。从上市到现在， CHR 全球累积的销量已经超过了100万辆，其中在欧洲这个市场平均每年都有10万辆以上的销量，所以证明了这个 CHR 真的是一辆非常有魅力的车。而在马来西亚你买到 CHR 的话，其实也恭喜你啦，因为你真的是买到一辆既帅气然后又非常好玩的车。嗯，最近我周末啊开车的时候看到是越来越模糊哦。都跟你讲换 wiper 啦，所在让你的视野更清晰，请选择 Bosch 优质软骨雨刷。OK 啦，在影片的最后，我们再请一下这个 Viz 来讲一讲他对这个 CHR 的总结啊。我个人感想啊，嗯，我知道这一辆车的争议蛮多的啦，嗯，特别是在价钱方面，嗯，以及它的 spec 的方面，嗯，就跟同级对手来比，其实这辆车根本没有那个竞争能力啦。对很多网友来说，它就是只有帅气的造型，其他的都没有什么是值得消费者去买单啊，嗯，可是对我而言，除了帅气，它的驾驶乐趣，它的稳定性，嗯，我觉得这个价钱是 OK 啦。对我来说，我花这个价钱，我买的是一个稳定，嗯，一个稳定性啦，然后舒服咯。至于 spec 那些，对我来说是可有可无啦，嗯，它也不至于到太差啦，又起码它最起码它有 blind spot monitor， 7 airbag 啊，对， 7 airbag， 然后tire pressure monitoring 这一些啦，嗯，最基本的都会有啦。所以如果我现在让你重新选多一次，你会不会选它？嗯，会，我还是会选择，嗯，所以真的再一次证明啊， CHR 还是有它的魅力的。好啦，这一期就是我们的车主分享影片的这个全部内容，大家对这一期的内容感觉怎么样呢？欢迎在影片的下方留言让我们知道。然后如果喜欢这次的影片，记得帮我们按赞订阅分享。 OK，我是 Ivan， 我们下一期的节目再见啦，拜拜，再见。